上来，咱这里你听我声，咱请大哥热烈掌声，谢谢。参与感吼，会当互咱欢喜自愿，其实音乐会当互咱平静对不对？吼，今仔日音乐咱听啊，心足平静无？吼，除了平静，嘛会当互咱足感动的，有感动的手就咁。我嘛听啊咧，使有迄年对不对吼？而且内底歌词吼，我真有安尼感触。我咧准备这个歌词的过程内底吼，其实听起来我嘛定不知不觉的流目屎。我七老八啦，我迄老吼，我嘛是啥啦，真安尼听着我感动啊流目屎。所以这我会让咱感动，咱给咱疗愈，伫咱的病呢，知吼。所以同伊加个听我遮个着我真好，互我个今仔日还是报告大家，有所对个所在，更加是要注意各位节日，注意个好指导，谢谢各位。大过起。感谢刘老师慈悲贤道。